兄弟们，今天赶了个早啊！来，现在才8点半，然后来自一位荷兰的兄弟啊，然后到了主车站啊，现在去接他了啊，跟我过来学习卤味的一个学员小兄弟啊，走去接他，看他到哪里了。你在哪里？啊，来，辛苦了，欢迎来到苏州。你在目前做了多久了？我跟你说，我现在还是上学的状态，但是我是从初十开业的，就是我去年我盘那个店，然后去年我就学的那个，然后热卤，你知道为什么来选择热卤？你知道吗？因为我那个当时我什么不懂，是个小白，但是我姐夫他是干炸的，你知道吧？吃店，然后他又找到一个热卤品牌，但是是卖料的，你知道吗？这样子是吧？我现在是用的卖料的，我是被逼的没办法，我出来的学的，你知道吗？长料了，我常在只是他人就把料搞好了，对，打成那种调料包的，然后现在卖那个东西给你，然后现在他看我生意可以，然后直接涨料了，然后我现在已经留了半个月的料，所以说我就现在必须要出来找其他的，所以说相中你了。那我们先去吃个早餐吧，先吃个早餐再说。这2天啊，来了一位04年的小哥哥啊，荷兰人，在江苏口子那边啊，已经在做卤味了，做了4个月了。然后现在来了我这里学习啊，今年第3年了，马上毕业了，今天回去了啊，看一下他学的怎么样啊？哇，现在全程都是自己在卤了啊，整个流程都学会了吧？这3天学会了，今天晚上要回去了，毕业了，所以说时间过得很快啊，马上就回家了。然后问你个问题啊，你为什么才大学毕业就出来自己做卤味这个行业自己创业呢？因为没有钱。你这么直的，这么懂事啊？然后你目前也做了4个月了，在舟山那边啊，做的怎么样？这4个月有什么感受？就是还行吧，在那边还行，主要是想提升一下味道。提升味道啊？为什么选择这个卤味行业？因为是我姐夫带我入门的，带你入门的吧？马上就要回去了，是不是？回去怎么搞？用心干，做大做强，再创辉煌。这个可以哦，然后一定要把每味都做好，步骤过去啊。关键是你之前学那个东西是不是没有配好底是吧？所以说去外面学习的时候，你有擦亮眼睛，是吧？你要找那些不良商家。对。那小林师傅这边学的很好对吧？学的 OK 的很。配方有没有保留？配方没有保留，全部都手把手的教是吧？好，行，来加油啊！我们一起在这个卤味行业啊再创辉煌，越来越好啊！好。哇，真的好快呀，有点舍不得兄弟，太给力了！做大做强，再创辉煌。注意安全啊！到家了记得给我发信息，听见没有？好，慢点啊！上车了发个信息过来啊！好，东西带好了没有？慢走啊！好，拜拜。